前段时间，联合国秘书长古特雷斯表示，世界上有一半的财富属于26个人，其中就有比尔·盖茨、沃伦·巴菲特、杰夫·贝索斯这些世界上的顶级富豪。从上个世纪初，意大利学家帕雷托第一次提出人类80%的财富由20%的人占有以来，已经过去了100年。然而这现实远比理论还要残酷。这现在的情况是，人类50%的财富有0.0000003421的人占有。这也是为什么很多人说世界上数百万人的生活很大程度上取决于他们出生的那一刻。但事实真的是这样吗？我们从小就被教导要努力读书，考上好大学，然后找个好工作。但是你是否想过，这条勤奋致富的道路真的正确吗？也许会有人告诉你时间是公平的，那么时间真的是公平的吗？其实不是。我们从小被灌输的关于财富的思想可能都是错误的。这个世界上最不公平的也许就是时间。石油大王洛克菲勒讲过一句话，如果把我剥得一文不名丢在沙漠的中央，只要一行驼队经过，我就可以重建整个王朝。的确，这个世界上有一种人，无论身在何时何地都能取得成就，因为他们掌握了跟你认知不一样的2种财富思维。而在这个世界上，只有极少数的人能把这2种财富思维融会贯通，然后实现人生的财富逆袭。那么究竟是什么思维呢？首先，第一大财富思维，杠杆思维。阿基米德说过，给我一个杠杆，我就能撬动地球，这就是杠杆效应。当整个世界处于金融高速发展的时期，人们就会对金钱有着强烈的操控意识，此时就会借用杠杆原理，杠杆效应，也就是借力。大家记住，在一个高速发展的时代，一个人想要成功，借力比努力重要得多。为什么有些人很勤奋却依然是穷人？因为他们只靠卖力气赚钱，而真正的富人是用懂得眼前之力来挣未来的钱，用身上之力来撬动远方的财富。你拥有多少资源不再重要，重要的是你能借助多少资源。这借力的最高境界便是一切皆不为我所有，一切皆为我所用。想想诸葛亮草船借箭吧，他没动一兵一卒，一夜之间就从对手那里收到了无数支箭，这才叫高明。借别人的智慧为我所用，借团队的力量为我所用，借银行的钱为我所用，通过杠杆效应撬动更大的财富。这犹太人的思维习惯就是习惯找准施力点，使用微小的力撬动比自己大几倍甚至几十倍的东西。所以犹太人能不断的在金融界创造出越来越多的辉煌。人性是趋利的，但在当下这个时代，创业做生意能赚大钱的本质就是分享和借力。好的，接下来讲人生第2大创造财富的飞轮思维。小时候大家应该都玩过一种游戏，就是用一些花花绿绿的小纸片卷成轮子的模样，插在一根小木棍上，只要风一吹，纸轮子就会转动起来。而多数时候风是吹不动的，尤其是在屋里或庭院的时候，那我们这帮孩子就用嘴巴用力吹。一开始很费劲儿，但一旦被吹起来，那轮子会借着微风不停地飞转，这就是飞轮效应。只有当飞轮真的开始飞转，你才会看到你所做的每一步的威力。所有的阻拦和困难在那一瞬间都变成了垫脚石，成为了推动前进的动力。当年亚马逊成立之时，公司经营状况不景气，根本不受华尔街投资商的青睐。在这种轮子无法推动的情况下，贝索斯并不气馁，他明白这飞轮效应，只要你不停地推动，不要放弃它，最终这个轮子是会被推动的。事实也证明贝索斯的理论是成立的，他带动员工继续推动这个商业的轮子，几乎用了10年的时间，轮子开始慢慢地转了起来。到了20年之后，飞轮效应真正发挥出了它的魔力作用。亚马逊只用了20年的时间冲到了1000亿帝国，而苹果却用了38年的时间。中国的马云、京东、华为、腾讯等公司其实都不知不觉地在运用飞轮效应。万事开头难，但只要坚持不懈，相信你的轮子一定会被推得越来越快的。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记得点击订阅，另外打开小铃铛，这样你就不会错过我们以后的视频。关注我，让我们一起变富。